命有终会有，命无须忘怀，万般难计较，都在命中来。鬼吹灯之精绝古城送给大家。狮子阴阳通水术，注定踏上这条路。生死轮回，生死不是半生血量震天怒。去年分金看缠身，金门所长必有心。就算岁月几变，今世万古必定居此间。女神山来寻宝，生死竞赛下一秒。金人沟无人扰，金龙底关来寻找。摸金符，内心风，寻龙口诀在心中。人点蜡，鬼吹灯，阴阳两界定死生。阴司古墓极易兴，天根寻宝心发疼。祖辈规矩尽心上师，再三露出掉模样。经历生死中逃出第一战，他未曾输，就主一开洒血出身，一路平安把路铺。进绝古城寻宝队，还知沙漠不后退。探索星座不知乱世，兄弟二人群都会。昆仑冰川与瓢虫，牺牲多少的英雄。九重妖楼惊天空，是生死早已不相容。古董沙漠安利版，沙漠君已丧风胆。沙僧贼过难避免，是出尽沙漠之神前。经历了星空主星点，罗盘推算这一切。水井之下百花细细，藏有祭坛在黑夜。祭坛满有了孤墓王，进绝壁画客厅堂。墓中加人半身旁着刺杀女王威名扬，此山至今始入口，父辈回忆了已回首。入口之际还未有时，爱国教授便已走。浴火蛇已斩断，那个出者灭未散，就受死不忍看。生死轮回难看胆，惊觉苦虫在前方，只能遮掩心中生。金银首饰散发光，是历尽艰辛度沧桑。昆仑神木的鬼魂动，是将魔鱼的险情重。幻境迷惑人心动，是枪声一出心卡痛。扎卡喇嘛的诅咒，是金变得像杀戮。这诅咒怎接受，是未来道路还等候。世间未闻花谢雨，如今却见俱生香。天公造物难思议，妙道无穷孰神强。